然后我们当地那边看的都看，对，没事，都宰了，都把档期了，不用紧。我最开始发病的时候是不能呼吸的，绞痛是吧？我不知道啥叫绞痛，反正就是不能喘气儿，就只能这样躺着躺下。然后这个地方做彩超的时候全是空气，全气儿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完打几个嗝就舒服，舒服一点啊。完这几天一直吃那叫消炎利胆片。他之前一直以为是胃问题，一直看胃的，刘老师。他是原来吧，你这块不舒服吧，你老感觉是胃的事儿，这是胆囊的异位痛。你这块疼呢，就有可能是胆囊，有可能是胃。他俩的主要区别呢，你就看啊，胃疼啊，它是有规律性的，它就是吃完饭以后疼，你饿了就不疼了。胆囊结石呢，是吃饱了或者呢吃点油腻的，它加重了。你看，既有呢胆囊结石，又有胆固醇结晶，你睡眠是不大好的。你看你这个结石，在你的腹部 CT 中也能看见，就说明你的结石还是一个表面结石。还有个什么肝囊肿，是不是也跟这也有关系？囊肿不用管啊，囊肿呢，它对你人体没有什么影响啊。到四五厘米甭管啊。那是不是肝火旺引起的？就是这个。这结石呢，主要是整体上来说两种原因，一个呢就是我们胆汁排泄不畅。过度浓缩形成结晶。第二种呢，就是我们胆汁的成分出现了异常，胆固醇代谢异常，胆固醇过高，磷脂和胆汁酸的含量下降，这时候胆固醇就吸出来了。正常的胆固醇呢，是磷脂把它给那个融化了。现在口苦吗？不怎么苦，心烦。就心烦，那有时候就是有点急躁。例假期之前，他就是容易发脾气，食欲咋样？其实我有，就是想吃，但是不敢吃。啊，对对对，稍微吃多点就胀着疼。就是吃就疼啊，疼。睡眠呢？不好。就是你感觉半夜就是容易醒。对。入睡时候快不？不快。也不快。我要是8:30到9:00之间是睡着，我就能睡着了。我9:00以后就不好睡了。对对，就得撑到11:00以后，就11:00左右那个点儿，我就不知道啥时候一瞬间睡着。但睡着的质量不好是在哪儿呢？大约半夜。可能不知道几点，就可能刚擦亮的时候就醒了，但是还告诉自己别睁眼睛，继续睡，就这样。